那终于开到这台车了，雷达地平线，这来自吉利汽车集团的一台纯电皮卡。这里呢，有着一台皮卡该有的后斗，而且呢，它中间没有这样一道分开来，就是车和斗分离的设计，它是整体一体的设计。所以大概知道这台车的一些定位了哈。这是一台给到你一些新生活的一种方式的车子，所以和大家分享一下这台车应该是什么人会在用呢？我觉得如果你是这两类人，一定要来看看这台车。一类呢就是你去特别喜欢这些户外的感觉的，那你来到这种露营的地方，虽然需要越一些野哈，但是也不是特别激烈的越野，所以来到这儿的时候呢，这台车上带的电，你就根本不需要再带什么电小二了。那第二类呢，就是一个行业的用户了，比如像你是电力、铁塔、电信、国土等等的这些用户，你经常背着一个大型的无人机出去巡道的话，那这台车你绝对要来看一看。坐下来是非常低的，很多的皮卡都做不到这么低，那为什么呢？一会儿我们再来讲。来看看这个后斗，整个空间是来的非常大的，它可以装800多公斤的承载能力。当然，如果是拖车的话，那就3吨了。来看几个小细节哈，这些地方都做了一层的包袱在里面，防止那些重物把你这个里面给磕坏。再看啊，一个、两个，这些地方都留下了一些这种的拓展口，你可以用一块隔板把它相隔开来。所以呢，每次带出去的东西都会有所不同。这些挂钩其实是给到那些专业的网钩等等的，所以一个网拉起来，你甚至可以给它加上一大块的隔板的盖子了。好，再看一个小地方哦，这里它不需要那些专用的工具，就可以直接给你把电放出来。这里综合的最大放电功率可以放出21千瓦。21千瓦有多大呢？就如果你要做一场 party 的话，那这里基本上可以把你一整套的那些动次大次的音响都给你接出来了。还有一点很重要的是，它带着380伏的工业放电，这个很重要。前段时间我家装修，然后那个院子里呢就来了一台面包车，这个面包车里装了一个很大的发电机，再加上了一套的空压机，还有一套电焊机等等的。但如果那哥们有一台地平线的话那这些都不用带了，直接在这里举电就可以解决问题了。所以这个后斗本身还是水平来的很到位的。比方像这台车上，我们没有看到一条这样的接缝。我给大家找一张图片哈，绝大多数的皮卡其实都是这样，是车归车，斗归斗，因为它是要做相应的拓展的。比如像长城的这个车厢有单排的，有双排的，这个货斗有标准的，有加长的，所以呢，它中间分开来其实是为了做拓展，但拓展出来以后就会带来一个问题了，整个车身的结构其实是由分体式的，而雷达所做到的做法呢是一体式的。而这台车里呢也用到了一些这样的技术，比如像它是一个内骨骼式的一个这样设计，那里面呢就会更呈现出像一个轿车或者像一台 SUV 的那种感觉了。来，我们看一看这些接近角、离去角的参数。从这里来看哈，这个参数拿来去做一些基础的越野是没有问题的。这套的轮胎呢，其实也是一套接近于 AT 轮胎的这个标准了。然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些其他地方哈，很重要的一项。这台车是没有给你做一个大梁的设计的。我们知道，像长城炮也好，比如像猛禽也好，它都是有2根大梁在里面的。但是这个做法其实跟 Cybertruck 是一样的，就是它是一套承载式的。那承载式像什么？就是我们今天所看到的轿车 SUV 的那种结构。这样一来的话呢，它整体给到你的这种一体性就会强很多。再比如像我们看到一些舒适性的配置，来到前轮哈，大家看到前麦弗逊后多连杆的悬挂，这也是主副黄的一套设计。那因为有了这样的设计在呢，整台车的一些舒适性也会比一般的皮卡来得更强。而且还有一点就是车子比较宽，所以呢前轮它的一个转向角会拉得比较大。这么一来的话呢，它可以把自己的转向直径拉到7米。7米意味着什么呢？如果你去过一次318，去过一次丙察察，你大概就会知道，在那种悬崖上倒车，转向角拉大一点，转向半径变小一点，这对于那种悬崖上的倒车、越野状态的倒车是多么重要的一件事情。因为是台纯电车，所以不用担心的是进气口的高度问题。涉水它做到了815毫米，是非常高的了。所以这台车呢，外观基本上就是这些了。至于前面我就不讲了，我们直接看内饰吧。这像一个皮卡嘛？你要说这个是个 SUV， 完全说得过去。
就是很粗犷的那种感觉。你看这个挡把是不是很有那种越野 SUV 的感觉？再往这边看，一排的物理按钮，再往上面一个大屏幕，这里面你要的各种语音互联啊，你要的各种 App 应用啊等等，通通都有。像一些导航、高德导航什么的，通通都 OK 了。也就是说，你以前经常开一个这种皮卡要竖着一个手机支架的行为，以后就不会再有了。来，我再给大家看看一些小细节哈。就这台车呢，肯定会适应到你经常开出去远行的一些状态哈。比方说你要用一些对讲机什么的，你看这里面都给你做了一个这样的小隔板，你可以去根据不同的需求去把这个小隔板给它做出来，分门别类的把小东西放好。再比如像这里还有一个大杯架，这是一个大杯架哦，给你放那种大饮料杯子可以放下来，而且它还做了个锥形，你要喝杯星巴克什么的也都没问题。这个里面打开来以后，我想说的是，这台车上难能可贵的是给了你很多的 USB 的取电口，比如像手机65瓦的快充有，比如像这些地方拿来给对讲机充电什么的，通通都有了。当然，一台皮卡最重要的事情不是在这里，其实还是在后排啊。后排比较遗憾的一点是，它那个椅背还是不能调节的，这是所有皮卡的一个天生的问题。但是它那个椅面是可以往上抬的，椅面往上一抬以后呢，下方就会有大块的置物空间。双电机315千瓦，然后这个数字呢有意思了，你如果要和一台油车相比哈，咱还说一台皮卡的话，比长城豹那得比 3.0T 的，你要去比一下福特的那个猛禽 3.5T， 确实也能比一下。哎，功率方面比它多了4000瓦，但是来到扭矩方面，比人家弱了一点点，我觉得也还是不错的嘛。如果你要去比一台，比如像福特 Ranger 什么的，那这个就更有胜面了。好，那这里面2台电机会不会把它的电耗推得很高呢？其实这里面也是有一套断开机构的，也就是说平时开着的时候是一颗电机拿来作为主驱，剩下那颗电机平时就是 standby 什么都不干的，只有你到了越野模式的时候它才会把它咔扣起来。所以呢，单电机平时来行驶给你做出最低的电耗。哎，东哥，这车的0百加速多少？4.5秒。4.5秒，那不是比 Cybertruck 还要快一点？你别说，这段的越野，开一个普通的 SUV 还真是不太好上。你倒不是说它特别难，但是呢，这一段的路啊还挺陡的。我靠，前面还有一棵树，我把它撞过去了，撞过去了。走到这就真的没什么路了哦，不太好走了哦。哎，确实这个越野半径挺强的。哎，走你大哥！哎，这个动力控制也还可以哎。它不会出现有些那种车那样一脚电门给大给小了的感觉。很多网友担心的一个问题也就来了，说既然这是一台皮卡，那它得走一走烂路，对不对？好了，我们终于找到一个地方，利用它7米的转向直径掉了一个头。这车其实挺大的，在这种山路上掉头，确实就是一个越野车经常会在318上或者是饼查查的那种路上所遇到的情况了。又一个陡坡，我们开个陡坡缓降吧。就这台地平线，它就是一个超级充电宝，而且是一个哪里都能去的移动充电宝。车头可以插电，车尾可以插电，慢充口可以放电出来，然后那个快充口也可以放电出来。它整整放出来是21千瓦的放电功率。我们知道有很多车都说自己可以放电，一般放的是3.3千瓦的电，那个只能够你烧个水煮个火锅，但这个可以支撑起你一整场的山顶音乐会，它不用占指标，你就可以轻松的买到。然后你不让我进到市中心，可以，我可以来到这样的一个山野之处，享受我的生活。我可以在这里办一场音乐会，我甚至可以看一场的电影。然后我远离了城市的喧嚣，我就在这里看着那座城市，开启我的新生活。这种生活不好吗？